灵气西平望，花果山虽然东方有美好望，翻天覆地安坐主日的罗浮王，也要让我逍遥四方。若我要去換世，要世上空洞。若我要變壞迷，我駕臨龍宮。若我要去知錯，但注定心驕縱。全花果嶺中一帶獨霸一個洞。我輕輕筋斗翻過歷遍西與東，用我短短半根絲髮換轉一與空。面對種種困擾不怕，就算火與風，但我最怕是會失蹤。為了取西經，每步哪敢放鬆？能為了取西經，你共我極衝動。為了取西經，要合作。